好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二阶行列式的应用这边，好不好？二阶行列式的应用主要应用在哪里？就是求面积嘛，好不好？行列式的应用就是在求面积哦，因为它就是外积的写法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求面积。好，这边这几个问题都是非常新，而且非常有挑战性的问题，来好好看一下哦。假设 A、B、3，好不好？在坐标平面上的点 ，B 是25，C 是4-9，好不好？然后跟我们讲 AP 向量等于 XAB 加 YAC， 好不好？然后这时候重点来了，负1小于等于 X 小于等于2，然后0小于等于 Y 小于等于3嘛，看一下，1小于等于 X 加 Y 小于等于3，好不好？就给这3个条件。来问我们 ABC 的图形面积，还有所有 P 点形成的图形面积，啊，这个其实主要是搭配的向量来考，啊，重点是在问它的向量，只是因为牵扯到 ABC 的面积嘛，这可以跟行列式有关，所以我们介绍给大家看。首先我们看 ABC 的面积怎么算，好不好？因为我们知道3点 A、B、C 嘛，好不好？所以 ABC 面积。方法很好求哦，其实就找出 AB 向量12，AC 向量3-12，然后 ABC 面积就是1/2的 AB 向量3-12，行列式取绝对值，好不好？所以算出来就是等于9，好，这很重要哦。利用它们2个向量就可以求面积，好不好？其实就是2个向量外积，然后就是外积的意思嘛，好不好？所以要知道一下，行列式可以用在求面积这边，好不好？然后接下来第2条题，它会说所有 P 点形成的图形面积，好，这个需要很清楚，在向量那边很清楚的观念的建立，你才能求得出这个小题。我们看一下怎么办，好不好？重点就是把它所有的条件都运用进去，啊。首先来看，负1小于等于 X， 小于等于2嘛，对吧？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画一下这个图形？负的 AB 是不是这样？到这个 B double prime，OK， 然后呢，2倍的 AB 呢，是不是延伸一下？到这一点 B prime， 对不对 ？OK 吗？然后 C 点0小于等于 Y 小于等于3，所以是不是可以延伸出来？好不好？延伸一下，看一下，到这边嘛，变成3倍了。然后呢，因为 X 加 Y 介在哪里？1跟3之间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看。是不是有一个 x 加 y 等于1的点 ？x 加 y 等于1的时候 ，AP 等于 xab 加 yac 嘛 ，x 加 y 等于1，贡献定理告诉我们什么 ？BC 在BC 跟 P 是不是在同一条线上 ？BBC 共线嘛，所以这一条红线代表 x 加 y 等于1 ，OK？ 然后还有一个 x 加 y 等于3，好不好？注意一下 ，x 加 y 等于3，就是想想看，这边是不是有一个？ C 延伸3倍嘛，然后它会跟 B 延伸3倍共线，所以我们可以画一个 x 加 y 等于3这个绿线，好不好？只是因为 B 只有2倍，所以图形上就这样表示，好不好 ？OK 啊。所以我们把这个所有 P 点的轨迹表示出来，它会长在哪里？是不是可以这样子延伸起来？对不对 ？P 点就在这里面嘛，它不会超出我们画这个区域之外。对不对？你想想看，超出去有可能吗？因为像这一点，代表了什么意思？是不是2倍的 AB 加 AC， 对吧？因为一个平行四边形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它是2倍 AB 加 AC 嘛。如果说在这边，是不是就
x 加 y 就超过3了，对吗？这样很清楚哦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看，那另外一个 P 点会在哪？另外下面这边呢，它是不是一样？这边会张成一个平行四边形，对不对？负的 AB 嘛，然后这边一样3倍的 AC 嘛。P 点，注意它这边会在这边哦，会落在这个区域，这边形成一个平行四边形。OK， 它不可能落在这边嘛，对，如果落在这边的时候，它是怎样？它是不是 C 就超过3C 了？因为这一点是负的 AB 加3AC 嘛，所以说，如果说 P 点逃到框框之外，就是我们的我们这个画图形之外，它就超过了3AC 啦，好不好？如果是这边，就超过了负 AB 啊，好不好？这样很清楚哦，对图形的感觉、向量感觉要很熟悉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看这样子是不是就可以求出来它的面积是多少？它的 P 点的轨迹就是这样子嘛，好不好？你可以自己去画一次，去想一下为什么。所以利用平行四边形的性质，它是不是可以找出这么多个 ABC 面积？对不对？因为平行四边形，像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就是一个平行四边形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一块是不是就跟 ABC 面积一样？所以它可以找出几个 ABC 的面积，就是它整个 P 点可以找几个 ABC 面积是我们要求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可以总共找出几个？算一下嘛，其实就10个嘛。所以 ABC 面积我们知道是9嘛，所以它全部 P 点的轨迹是不是9乘以10是90？好不好？这题就是整个图形的建立比较复杂一点，好不好？你要自己去动手做一次，你才能够了解它。OK。